毕竟刚和周老师出过绯闻，我也不太方便一直和他见面。对了，说起这个，不知道周老师您女朋友介不介意上次的绯闻、啊？不介意，完全不介意。他女朋友都知道，都是那些狗仔在作祟。那就好，嗯，还是要和周老师道个歉，给你添麻烦了。 小初啊，刚才干嘛不承认你是我女朋友，还跟他聊这么开心？哪有人带女朋友出来工作的，我不专业。那干嘛要加微信啊？刚那种情况我能拒绝吗？而且他人不是挺好的。呵呵。呵什么？总不能让你直接和他接触吧？ 哎、啊，你是不是挺想和人家接触的呀？我跟他接触干嘛呀？你不会是吃醋了吧？我干嘛要吃醋啊？明明就是吃醋啊。你上去听听他们在说什么。啊？好的。你肯定吃醋了。谁吃醋了？你就是吃醋了。嗯。 周先生，你好，你和宋先什么关系、哦？请您回答一下，是啊、你们是什么关系？你们为什么公开？你们打算出来？你们真的是合作关系吗？周先生，周先生，请你回答一下。你们招到我女朋友了？今天的照片如果你们传出去的话，等着是我的律师函。

没事吧？这合作看来是没法聊了。回头我去拒了他。啊？为什么？我不允许再有任何人把你从我身边推开。你这是哪儿学来的土味情话？我哪儿学了？这真是我自己想说的话。不爱听算了。 你没有爱听爱听，刚才你的表现特别像那种拯救落难公主的骑士。呵呵嗯，那和宋希合作的事就我不想合作了。与其有这个时间，我不如花在莫拉尔的剧本上，是吧？好吧，不合作就不合作，我尊重你。 宋小姐你好，我们这边考虑了一下，周传老师现在还不打算售卖版权，不好意思啊，期待以后能有机会合作。竟然拒绝我！好，没关系，那我明天请你吃饭吧。 这收拾什么收拾？你卖惨给谁看？没保洁吗？去找保洁来收。去把酒给我拿来。我等了周川这么多年，他凭什么横插一脚？ 走不动了，休息一下吧。 歇会儿吧，不用跟着我。我这也没事儿，我才热身而已。谢谢你愿意陪我来啊。我是来给刘老师拍星空的。啊，你放心吧，我看今天天气云层很薄，晚上一定会有星空出现的，到时候就可以拍照片发给刘老师了。 以前爬华山的时候，没见你这么吃力啊！你是在质疑我的体力吗？啊，老师，真的走不动了，要不你先上去吧，我歇歇。 哪里跑得动？有什么跑不动的呀？瞧不起谁呀、啊？嗯、呃，我看着你是不是也挺累的？咱们要不然休息会儿。你不是还在跟姜老师比赛吗？要是休息会儿，你可就要输了。输了就输了呗，总不能把你一个人丢在这儿吧？ 我说，嗯、要不然把你网名改了，别叫猴子了，叫胖龟得了。有力气了啊，咱们继续。走吧，啊？要不然你也把袜子烫一个洞，咱俩就能穿情侣袜了。你想得美。 花枝讲的是，你怎么没有告诉我？我跟你说，那些网友都是因为没有看过你的书，所以才跟风的。我是不希望你因为这件事而担心，可是我还是很担心你啊。有什么好担心的呀？这些留言根本伤害不了我。再说了，我不是还有你吗？嗯。不问我为什么呀？ 为什么？因为你有厚厚的龟壳，可以帮我挡住这一切。什么龟壳？你会不会说？ 喊什么喊？这大晚上就你一个人。嗯，我手机怎么在你这儿？谢了。谢什么谢？回来路上捡到的。你干嘛吓他？我和我,我没关系啊。嗯，我我阻止过他了。不是你出卖人的行为是跟谁学的呀？我这么做是为了谁呀、啊？你不 不行，你差点坑死我！他以为这件事我有份呢。嘀咕什么呢？商量怎么洗白呢？啊，他说他知错了。我。喂。好，我知道了。 你干嘛去啊？谁的电话？医院。说刘老师快不行了。两面派？你确定吗？是的，你看他营销挺好的吧？温润如玉公子川，实际上我的朋友跟我爆料，他脾气大的很，眼高手低的。 签洛河神书的时候，他想要跟一线作家一样保底印数，也不看看当时自己配不配。那圆月社的编辑都知道他是什么人吗？一大半都知道的，除了极个别的脑残粉。编辑部也有周川的读者，不止，还有周川的女朋友嘞。他们人员很乱的，公私不分，走后门走的很厉害。 内洛和神书的编辑，该不会是他的女朋友吧、啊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不过我朋友跟我说，他们关系确实不简单。刚入职两年，就先后签下了江雨城和周川。你认为这位编辑签作者的手段不干净？呃、啊，我可没这么说啊。看圆月出不出声明呗。要是维护了周川，八成就是那位编辑在幕后处理了。毕竟，你以为圆月的人都相信周川没有代笔吗？ 代笔的事儿还没了结呢，就出了这则录音。不光编辑部，连圆月社都被拖下水了，还发声明啊？发什么声明？这人就是胡说八道，一通乱踩。他乱说的话，凭什么要周川和圆月来承担？你以为网民跟你讲道理吗？现在这个时候，我们要是还是维护周川，那就证明这个爆料者说的一切都是真的。这个人是谁？ 匿名爆料，声音经过处理了，不知道是谁。现在这个录音在网上已经传疯了。现在不仅元月社被扣上了黑心出版社的名头，还波及到了处理。宋茜的小助理点赞了这条录音，简又蹦出来，重申当初合作的时候，你和处理就有暧昧了，又添两锤。 看来你和周川老师得罪不少人呀，匿名举报都出来了。梁主任已经让法务部拟声明了，即便是夏老师回来，杨总应该也会保圆圆社吧？那就让他们发啊。我还以为你会努力一下呢，不过也没关系，周川老师是你男朋友，应该能理解你的退让吧。 谁说我要退让了？白芷，周川的事情听说了吗？罗总，我们是做书的，又不是追八卦的。是啊，做书的，所以我劝顾总监还是谨慎为上。这次周川的黄泉客栈，还是不要加印了。我们这是……顾白纸，这件事情没得商量。 立刻停止加印。总监，周川老师的编辑发微博了，还是跟圆月社的声明一起发出来的。看看。大家好，我叫初里，是圆月社的编辑之一，也是周川老师的编辑。这个时候出来发声，只有两点想告诉大家：第一，匿名爆料中的言论全属有心人士恶意引导；第二。 周传老师从来没有请人代笔，不论对方是谁，他不会这么做，也不屑这么做。而我相信，终有一日，阳光猛烈，万物显形。初黎，你也太刚了吧？怎么？我已经联系了索恒和阿鬼，千万别牵扯进这件事情。这个事情不能再连累到他们了。 你就不怕被连累吗？处理，处理，我到底哪儿得罪你了？你处处针对我，我前脚发声明，你后脚就打我脸，什么意思啊？不想在圆圆干了？就因为我是圆圆的编辑，所以我才要发声。 周川从一开始就是我带的，他是什么样的人，我比你们都清楚，我最了解他，他不可能这么做。这次圆月社不挺他，我来挺。行，是条好汉，现在给我滚！谁敢叫处里滚了？啊？夏老师，你不是明天？明天，明天你把我编辑部的人全都开了。去开会。 喂，妈，你还知道叫我妈？啊,啊，我问你，那网上那代笔什么乱七八糟的事，搞得沸沸扬扬的，当初怎么跟你说的？不要到上海去当编辑，你就不听，现在吃到苦头了吧？你打电话过来就是为了来骂我的吗？那不然呢？那个录音我都听了，我想问你，你是不是得罪什么人了？我千叮咛万嘱咐啊,啊，让你收收你那臭脾气，你看看现在，妈。 今天，今天我的领导为了维护我，被气到住院了。哦，那他有事儿没事儿啊？没事儿，幸好送到医院及时。哦天哪，没事儿就好，没事儿就好。不过闺女啊，人家对你的好呢，你要记住，听见没？哦，还有我问你。 那个代笔的事儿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呀？当然是假的。哎呀、啊，假的就行啊、嗯！我就知道我的女儿怎么可能办这种事儿呢？这件事儿现在已经闹得沸沸扬扬了，你必须要好好解决，必须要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这件事情解决不完，你也甭回家啊！我的字典里没有逃兵两个字，听见没？ 啊、这当初呢，是你撒泼打滚的要去当编辑，那既然当了，咱就要把它当好，该负的责任，咱就要把它负起来，知道不？谢谢妈，我就不跟你多说了，好好的照顾好自己。哦，还有那个钱不够花，就给你爸打电话要，听见没？<情>嗯，就会忘记飞行，挂了吧。 激动的淡季，刚好我们在一起。要不我不写了。 你说什么？这想想也很奇怪吧？这么些年，认真真写文，积累下来这些口口声声说喜欢我的读者，就因为一些没有证据的捕风捉影，就这么轻易转黑了，还到处去诉苦，说这么些年。 谈上了一个不值得被喜欢的作者。不是的，周周川，你听我说，我知道你不需要个人责编，你也不需要谁来替你规划职业生涯，你更不信任任何人。就这一次，就这一次，你相信我好不好？你不要放弃，我们一定可以解决的。我是个新人。 科找您的那些金牌编辑自然是没法比，所以我比那些金牌编辑多的是一颗破釜沉舟的决心。周川老师你，你能不能考虑一下我呀？我真的很想当我和同学的责编。如果这份东西是你不愿意提及的过去，我愿意把你从过去拉出来，和我一起走到未来有光的地方。 游戏会带来幸运，没有谁能成就谁，不过刚好。